为了避免台风来袭树枝倒塌造成危害，去年许多路树被断头修剪，相信大家都还印象深刻哦。所以呢，公务局推动修剪行道树需要经过专业认证的制度即将在明年上路。不过最近却还是传出有不少路树被剃光头，引发护树团体不满。市议员陈慧文就接到民众检举，在公务部门质询中要求养工处要检讨改进。针对民众和护树团体的检举和陈情，市议员陈慧文在公务部门质询中提出具体的相片，要求养工处检讨改进，包括为何一再发生行道树遭剃光头似的修剪，甚至断枝的情况，也造成树洞空心，引发强风大雨一来就断枝的危险。树木养护政策受到外界的批评，建议市府要制定专法落实管理。树木的养护错误的一些观念里面，包括我们的树穴预留不足。然后呢，我们的根部包覆就是我们俗称的包尿布就是在移植之后没有去做移除造成其实有很多关心市民关心的市民朋友关心我们植物树木的，他还是一直在检举跟反映他们在讲树木修剪的都是单一棵，所以你刚才看到那些不管是教科书或者是他们提出来的一些论述都是对单一棵树要怎么剪，可是以我们养工处要执行修剪，会遇到周边环境的问题，所以你可以看到教科书什么，他都没有提到说，当你上面有电线杆的时候，有电线穿越的时候，你要怎么剪？当你紧邻房屋的时候，你要怎么剪？面对各界的批评，养工处也有话要说，除了解释行道树修剪并非外界所指，仅考量单一因素，也要针对周边环境整体考量，包括是否有电线，是否影响住家品质和道路安全等。市府今年也完成专业认证制度考试课程，预计在明年正式启动，希望让修剪树木更符合专业期待。我们也有做修正，所以我们今年在六月跟八月我们办了两次树木修剪的认证，也就是说我们明年开始树木要修剪的时候要有专业的证照的人他要在下面去监看，那要去修剪以前一定要针对这棵树要怎么剪，大家来讨论出来要达到大家的共识以后，我们再来全面修剪。陈慧文也希望养工处能定期召开树木修剪会议，邀请专业人士提供相关技巧和意见，作为市府施政的参考，降低工程本位思考，有效改善高雄市修剪树木引发的争议问题。港都新闻李正道、黄兰君采访报道。